今年4月份，蔡先生在杭州圆通宝通 4S 店买了辆大众迈腾轿车，同时做网约车生意。他说，10月3号开车行驶在高速上，突然听到了一声异响，然后他这个车子就出现了故障。车子哪里有异响？就是底盘下面听到了一声很小的声音。当时提示什么故障？变速箱紧急状态模式，可以继续行驶。当时你这个路面有没有看到是不是有撞到什么东西？没有看到的。车子被拖到杭州圆通宝通大众 4S 店，工作人员检查后说，变速箱有问题。变速箱它是这样的，合体已经坏了。变速箱的话，它里面有磨损，保险公司不赔。他说你在撞击以后，你没有直接的停止，然后他意思就是说你继续开了，开的话它导致变速箱里面比较就是损坏了嘛。那当时车子行驶在高速上大概有100码左右，然后我也不敢停车，然后前方就是一个服务区，然后我就慢慢的开到服务区里面去了，然后就停下来了。它的变速箱里面损失呢，它自己造成的，不是事故造成的，所以变速箱里面损失我们是没有办法给它更换的。路上撞了个异物，导致变速箱壳破掉了，里面的损失是因为机油漏出来之后，它还在往开，导致里面的损失出现扩成了。那扩大损失我们是不赔的呀，就是给它变速箱壳给它修掉啊。就这么一段距离的行驶会不会导致这个变速箱总成的损坏？因为当时的话，可能会油渗完的情况下啊，那有可能会造成里面的一个磨损。最主要还是要看变速箱里面是否有变速箱油。4S 店的沈经理给记者指了一下变速箱受损的位置，他说车子下面的护板是半包围的，现在能看到变速箱的箱体上有个口子。蔡先生说，当时听到异响后，虽然仪表盘上提示变速箱处于紧急运行模式，但也写了可以继续行驶。仪表盘上显示继续行驶，但是不会砍下去了，为什么显示继续行驶？它仪表盘上的那个是传感器呢，就是因为它是没有办法监测到变速箱是否受到外力，它不能确定的是你这个车是否是在渗油啊。然后的话，如果在没有渗油的情况下的话，确实可以进行行驶。那它监测不到，那我开车在高速上，我怎么能感知到这个下面到底我能不能？你撞击了呀，你就有外力的，外力的话当然会有异响，异响的话当然会有你要靠边停车。沈经理说，目前这种情况，4S店不建议单独对变速箱壳进行维修，接下来他们会再跟保险公司进行沟通，争取能有一个让蔡先生满意的方案。要不黄健记者报道。